那是一个宁静的午后，洛阳城外，阳光透过树梢洒满林间。远道而来的孔丘和他仰慕已久的李耳做了最后一次交谈。年轻的孔丘滔滔不绝，既慷慨又坦诚，讲述了他对时下风气的焦虑和疑惑，也表达了他对理想社会的强烈渴望。李耳只是听着，不置可否。临别之时，李耳终于打破沉默，说道：“仁人者颂人以言。”他缓缓地送给孔丘一段话，这段话的意义，直到多年以后，孔丘才会真正领悟。二人执礼作别。此刻，他们心中都明白，今生今世，这样的会面与对谈很难再有。李耳注视着孔丘渐渐远去，有一瞬间，他感觉这个年轻人仿佛正在走进浩瀚星空。清风徐来，李耳长久伫立，一动不动。这是发生在2000多年前的一段令人遐想无限的故事。那遥远而又清晰的光芒，一直照耀到今天。纪录片《中国》由经典献映，致敬中华文明，开启有机新生。孔丘所处的朝代被称为周。此时，在孔丘生活的黄河流域，人类文明至少已经延续了3000年。尽管周朝初期
生活在这片土地上的先民已将“宅兹中国”这4个字刻在青铜礼器盒尊上，但孔丘尚未知晓，自己所在的地方就是后人所说的中国。青铜礼器是周朝礼制的象征。作为立国之本，周朝建立了一整套完备的宗法制度与礼乐文明，朝贡、祭祀、丧葬、婚娶都设有规范的仪制。所用乐舞及青铜器物的数量和制式，被用来标志上下尊卑的等级身份，也为整个社会带来安定有序的生活。但到了孔丘生活的年代，周朝已建立500多年，国力走向衰落，他所创立的礼乐制度也渐渐松弛荒疏。孔丘个子很高，他喜欢读书，也喜欢四处游历。按照当时的习惯，他被称呼为孔子。孔子的家乡在鲁国，也就是今天的山东省南部一带，那里是周朝分封的诸侯国之一。分封制始于周朝初期，原本是为了加强对地方的统治，结果却带来分裂。数百年间，全国出现了大大小小100多个诸侯国，他们以周天子为天下共主。自从周平王为避犬戎之祸，将都城东迁至洛阳，周王朝就开始走下坡路。面对时序混乱的时局，自幼好礼的鲁国人孔子感到内心困惑，他萌生了考察社会的念头。孔子最想去的一个地方就是东周的都城洛阳，他最想见的一个人是住在洛阳的李耳，后人更熟悉他的另一个名字老子。机会来临的稍显意外，鲁国国君鲁昭公赏赐的一驾马车和1名随从，带着孔子来到他的梦想之地。眼前所见让他深感震撼。就在孔子出生那年，老子担任了周朝的守藏室之使，这是掌管国家档案典籍的史官，相当于国家图书馆馆长。周朝以及之前的漫长年月中，知识一直被权贵阶层垄断，学术典籍由王室集中管控，教习传授只限于王公大臣与贵族之间，底层平民是没有学习的路径和权利的。老子管理的守藏室几乎集合了当时中国文化的全部精髓。看到这些凝结着前人智慧和精神的珍贵经典，更增加了孔子对周礼鼎盛时期的崇尚之心。当然，这一次拜访，他是带着明确的目的来的。他想向老子请教礼，证明自己对礼的坚持没有错。他更想与老子探讨当下诸多社会问题的解决方案，期待自己的主张能获得认同。对孔子来说，老子不仅是值得尊敬的长者，更是一个见多识广的智者。他掌握着这个国家最核心的文化资源，学问渊博，而且善于思考，对人生、对自然
乃至整个宇宙都有独到见解。孔子讲述了自己对理智分明、伦理规范的周公时代的向往，希望借此拯救正在崩塌的社会秩序。老子则将世间万物的运行法则称为道，主张道法自然，认为人要顺应自然规律行事，不妄为，不强求。他提倡无为而治，执政者应以无事取天下。两个人的观点显然相去甚远，但面对老子，孔子始终是谦逊的，他并不失望。他来了，问了，他听到了，也表达了。中国历史上最具象征意味的一次思想交汇与碰撞，如同所有意味深长的大事那样，安静地留在了时间深处。告别洛阳，孔子踏上返回鲁国的路程。眼前的这个世界让他感到越来越陌生。市井街头，偶尔尚能发现上古之风的影子，那是人与人之间最基本的怜悯与关怀。但那似乎只是短短的一瞬，看起来更像是上一个时代的回光返照。典章制度和道德规范，随着周天子权力的丧失而日渐崩塌，一切都在不可阻挡地朝着一个方向坠落。诸侯国的烽火正在摧毁的，不仅仅是一个存续了数百年的朝代，还有让这片土地和人民绵延安稳的精神结构。上层的权力争夺正一层一层的由外及内的破坏着世道人心。没有什么比这更加刺痛孔子的内心。他不能容忍天下就这样滑向深渊，他必须要做点什么。事实上，在拜访老子之前和辞别老子之后，孔子的想法一直没有改变过。他要想方设法地呼唤并恢复周礼。他要把散落在地上的理智碎片一点一点拼起来，重新安放进世人的心中。他当然知道，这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事。一切从教化做起。孔子向众人敞开大门，他打破周王朝多年沿袭的官学传统，创办了中国历史上第一所私学。
知识不再是贵族独享的特权。孔子提出有教无类，无论出身贵贱禀赋高下，都应该获得受教育的平等机会。只要交少许学费，哪怕只有一条干肉，就可以到他这里读书学习。很快就有大批平民子弟前来求教。孔子为学生们开设了礼、乐、射、御、书、数6门课程，这被后人称为6艺。孔子办学的地点有个好听的名字，杏坛。这是一所面向平民大众的开放式学校。孔子要把庙堂之上正在衰落的礼传播到村野民间。礼是他所教授的一门重要课程，它代表着秩序、规范、伦理，是维系社会运转、人与人关系的制度纽带。非礼勿视，非礼勿听，非礼勿言，非礼勿动。孔子认为，礼是一个人乃至一个国家行事的标准。以礼为基础，孔子提出了他最重要的哲学思想——仁。关于什么是仁，他给出过不同的解释，而人的核心就是爱人，是做人需要秉持的基本道理。这位正值盛年的老师有着丰沛涌动的思想，对教育充满热情，教学相长，让知识如清泉一般流动。当越来越多的人拥有思考能力，探问天地人生的奥义，开始成为中国人的一种自觉。在杏坛广收门徒的日子，是孔子人生中少有的一段快乐时光。然而，接下来发生的一件事，却中断了他正在声名远播的教学生涯。公元前517年的一天，一个意想不到的消息突然传来：鲁国国君鲁昭公逃走了。孔子在震惊中赶往国都。事情的起因是鲁国权贵季平子与大臣后昭伯的一场游戏，二人在斗鸡时相互舞弊，引发矛盾。后昭伯向国君告状，鲁昭公想借此削弱季平子的势力，派兵攻打。季平子联合鲁国另外2大贵族孟孙氏、叔孙氏反攻，鲁昭公战败，被迫逃往齐国避难。季平子宣布，鲁国大权由自己接管，所有人都保持着沉默。是可忍，孰不可忍！面对这场僭越犯上的军事政变，孔子无比惊愕。他的愤怒没有带来任何改变。亲眼目睹鲁国国土上的礼崩乐坏，孔子的内心如受千钧重锤。他一直坚定地信奉和传播君君、臣臣、父父、子子的理念。国君
要有国君的样子，臣子要有臣子的本分。而鲁国刚刚发生的一切，分明就是君不君，臣不臣。礼在何处，人又在何处？这个世界还会变好吗？孔子追随鲁昭公到了齐国，在齐国，孔子和他的思想并未受到重视。几年后，他重新回到鲁国。公元前510年，那个曾经赠送马车随从，成全孔子去见老子的鲁昭公，死在流亡的路上。这一年，孔子42岁。大时代里的个人命运总是由不得自己做主，包括天子在内。历史正在走向下一个路口，周天子号令天下的时代一去不返，诸侯国群雄蜂起，割据一方，为了土地、财富和权力，相互间攻伐不断。在孔子出生之前，已先后有5个诸侯国依次称霸。争斗愈演愈烈，距离孔子想要的礼乐复兴却愈行愈远。重新回到鲁国的孔子蛰伏了很久，他的弟子子路、冉求等已相继步入政坛，各自施展抱负。孔子一面教书，一面静观其变。植树载光阴过得很慢，也很快。鲁国会需要他吗？他的政治理想能实现吗？他在等待。终于有一天，他等来了鲁国新任国君鲁定公的邀请。公元前501年，51岁的孔子被任命为鲁国中都的地方官中都宰，相当于现在的市长。1年后，他升任司空，主管工程建设，接着又升任大司寇，主管司法。56岁这年，他以大司寇一职代理鲁国国相。孔子走到了从政生涯的巅峰。参与治理国政3个月，鲁国的内政外交就大有起色，百姓安居乐业，各守礼法，四处路不拾遗，宾至如归。但孔子自身的处境却变得内外交困。孔子没有忘记当年贵族势力对国君的威胁，他对鲁定公说：“臣子没有私藏的武器，大夫不能拥有周长300丈的城邑。”为符合礼制，他下令拆毁鲁国最有权势的3大贵族的城邑，遭到反对几乎是必然的。这个被称为挥三都的行动半途而废。孔子与权贵间的矛盾却已然埋下，而鲁国的良好局面也引发了邻国的关注。东北面接壤的齐国十分不安，担心孔子的作为会令鲁国称霸。他们采取的对策很简单，就是设法阻止孔子主政。眼见当权者一步步陷入齐国的计谋，孔子深感失望，
于是他再一次离开鲁国。重新踏上旅途的孔子已经56岁了，但他的心情竟不算太坏。既然鲁国承担不起自己的政治寄托，那就另寻明主吧。而且这一次他并不是一个人上路，一众弟子相随，至少让他不再孤独。怀抱着希望和理想，辛苦的行程也就不乏浪漫色彩。这群布道者目标明确，他们游走各国，就是为了广播仁和礼的主张，寄望能为执政者所用。他们首先来到魏国，因为被人在国君面前说了坏话，只待了10个月，便匆匆离去。前往陈国途中，孔子被匡地的人误视为仇人而身陷囹圄，弟子恐慌。孔子安慰他们说，周文王虽然没有了，但周的礼乐文化不都还在我们身上吗？上天若想灭周礼，便不会让我们掌握。如果上天不想灭周礼，那匡人又能拿我如何？到了宋国，孔子带着弟子在大树下研习礼仪。宋国司马听说后，想要加害他们，就把大树砍了。弟子催促老师快点离开，孔子却依旧坦然。上天既然赋予了我德行，那他又能把我怎么样呢？抵达郑国时，孔子不慎和弟子走散，独自一人被落在外城东门。有人告诉他的学生子贡说，东门有个人瘦极疲惫，好像一条丧家之狗。子贡找到孔子后，将旁人的描述转述给他，却引来孔子哈哈大笑。然哉然哉，说我像丧家之狗，那个人说得很对呀。这一路茫茫四野，有迷路不知前途的时候，也有人困马乏风雨交加的时候。他们被盗贼抢走过财物和车辆，也被很多人侮辱过、嘲笑过，有时候连小孩子都会讥讽他们。孔子已过耳顺之年，他已经是个老人了。他所经历的这段颠沛流离，被后人取了一个轻松的名字——周游列国。其中的甘苦况味，恐怕只有孔子和他的弟子们才能体会。东周列国留下了他们的足迹，这群人时而衣衫褴褛，形同乞丐，时而鼓琴论道，指点天下。或许那个轻松的名字并没有取错，风声也好，雨声也好，孔子的弦歌一路不断。他以理性的中庸之道，面对每一次挫折，却从未动摇。他是一个屡败屡战的勇者。尽管在世人看来，孔子是如此的怀才不遇，失意落魄。他拜访了一个又一个国君，被一个又一个国君拒绝。君王们此刻只关心一件事：如何才能成为下一个霸主？礼智仁爱显然无法帮助他们立时开疆拓土，即刻成就霸业。这是一次漫长的不知终点在哪里的旅途，一行人走走停停，就这样走过了匆匆数年。
究竟该往哪里去，他们并没有计划。每一次出发，可能是因为突发的战乱，也可能是因为任性而善变的君王，因为诸侯国力量的此消彼长，以及随之冒出来的新的机会和召唤。他们的脚下似乎没有方向，但心中却有方向。理想主义者孔子用近乎固执的行动去实践理想，这远远超出了成败本身的意义。公元前489年，在外游走数年的孔子遭遇了人生中最严重的一次危机。事情听起来很有些荒谬。吴国攻击陈国，楚国发兵相救。原本这只是诸侯国间的普通一战。楚昭王听说孔子此时正好在陈蔡两国交界的地方，就派人去请他。陈蔡两国的主士大夫得知后非常恐慌，之前他们没有听取孔子的正言，心里却知道孔子所讥讽的句句切中时弊。这样的贤人如果为楚国所用，恐怕会对自己不利。为了不让孔子去楚国，陈蔡两国派人将孔子一行围堵在荒野之中。行动受阻，食物不足，弟子们病倒了很多，一个个脸上露出疾苦之色。1天、2天、3天，围困没有丝毫放松的迹象，粮食就要断绝，大家都饿得站不起来了。只有孔子却像什么事都没有发生一样，照常讲经说道，诵书弹琴。一些弟子支撑不下去，三三两两地离开了。子路对这个无妄之灾很是不悦，他忍不住去问老师：君子也会有如此困窘的时候吗？孔子回答他：君子即使身陷困境，也会有自己的坚守。小人若遇到困境，就只会胡作非为。虽然给子路的答案一如往常的坚定明确，但这一次的困厄实在性命攸关，非比寻常。孔子的心中也并非没有疑问，他逐一招来各个弟子，问了他们同一个问题：我的主张难道有什么不对吗？我为什么会落到这个地步呢？子路说：也许是我们的仁德还不够，所以别人不信任我们；也许是我们的智慧还不足，所以别人不肯放心。孔子反驳他：如果仁者一定会让人相信，那伯夷叔齐怎么会饿死在首阳山？如果智者就能畅行无阻，那王子比干怎么会被纣王剖心？子贡接着前来应答，他说：夫子的学说太渊博太宏大了，所以没有国家容得下你。夫子可以稍微降低一下标准吗？孔子批评他：不好好修习学问，反而降低自己去迎合，你的志向太不远大了。最后一个作答的是孔子最喜欢的弟子颜回。颜回的话说到了他心里，虽然不被天下接受，又有什么关系呢？我们没修好夫子之道，是我们的耻辱。
我们修好了夫子之道，却未被采纳，是当权者的耻辱。孔子听完，欣然而笑。时间又过去了一天，最后一点冲击的西周已经见底，陆续又有看不到希望的弟子选择离去。这或许是孔子一生中对自己最为怀疑的时刻，现实的困境和内心的困境一起包围了他。和弟子们的交流更像是他的自我拷问：我的主张难道有什么不对吗？我为什么会落到这个地步呢？他应该无数次问过自己这样的问题，也应该无数次地回答过自己。回望走过的道路，他想起了多年前洛阳城外的那个下午，老子的临别赠言仿佛预言了他必将遇到的磨难。老子说，聪明深察之人离死亡很近，因为他喜欢议论别人；博学善辩者常常招致危险，因为他喜欢揭人之短。在招致危险并且离死亡很近的这一刻，孔子完全理解了老子的苦心。他觉得自己从来没有离老子这么近过。又一个黑夜降临，被困数日的孔子期望能从神秘的卦象中看到未来。如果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天命，他的天命到底是什么呢？主张一切顺其自然的老子已经打算辞官隐士，云游四方，那是老子的理想。孔子却始终关心着现实世界。知其不可为而为之，正是孔子主动选择的天命。被围困的第7天，孔子派去向楚昭王求救的子贡，终于带着楚国的兵马回来了。天亮了，此前所有的饥饿、困苦、挣扎、怀疑、隐忍、委屈、愤懑，顷刻间烟消云散。整整7天7夜，恍若重生。后世有言，上天若没有降生孔子，中国的历史将万古如长夜。7日之围，如同一个思想史上的预言。孔子从未停止寻找出路，为受困的弟子，为受困的自己，
也为受困的中国。摆脱围困后，孔子打算前往楚国。楚昭王已准备将700里地分封给他。那个南方的大国，会是他们可以立足的地方吗？共同面对过生死考验，让师生们更加珍惜同行的每一段路。孔子越来越像是一个精神领袖。他们还不知道，楚国的王宫里正发生一段对话。大臣向楚昭王提出，楚国祖先受封时，封地只有50里。孔子总在重申周朝法度，倘若任用他，楚国还怎么能堂堂正正地拥有现在这方圆几千里之地呢？给孔子封地，加上贤能的弟子辅佐，这可不是楚国之福。楚昭王于是作罢。没过多久，这位赏识孔子才能的楚国国君就死了，义望又一次幻灭。途经一处渡口时，孔子遇到了一个让他此生都很难忘掉的人。这个人名叫婕妤，看起来行为乖张，人们称他为楚狂人。婕妤大摇大摆地从孔子面前走过，一边走一边唱：凤兮凤兮，何德之衰？往者不可见，来者犹可追。凤凰啊凤凰，你的德行为什么衰落至此？过去的已经无法挽回，未来的还可以迎头赶上。孔子很想叫住他，跟他聊上几句，但婕妤没有给他机会，头也不回就走掉了。在很多解读里，婕妤是那个来给孔子当头棒喝的人。过去的时代虽然美好，但终究是要过去了，不如面对未来吧。经过了陈蔡之围的孔子，对很多事都不在意了。触动他的，或许是婕妤唱的最后一句：一耳一耳，今之从政者，殆矣。罢了罢了，现在从政的人都岌岌可危。孔子已经失去对政治的热情。之后，他拒绝了在魏国做官的弟子子路的执政之请，并告诫子路：名不正，则言不顺；言不顺，则事不成；事不成，则礼乐不兴。他心中念念不忘的，也许从来就只有礼乐这一件事。在世人眼中，孔子又何尝不是一位狂人呢？周游列国14年后，孔子终于回到鲁国，回到属于他的杏坛。当年跟随他出游的弟子多以学成出世，孔子在家乡继续开课授徒。相传他一生弟子3000，有贤人72。但这些都难以安慰暮年的孤独。
悲伤的事情一件件接踵而至。他最心爱的弟子颜回突然病死，陪伴他最久的子路死于战乱，唯一的儿子也先他而去。生命的最后几年里，孔子沉迷于易，他翻来覆去反复研读，以至于编连竹简的皮绳断了多次。他似乎从中看到了超越个体人生的更加复杂的宇宙和自然。这部40多年前在老子的图书馆里一扫而过的著作，现在他终于能体会到其中玄妙，他也终于懂得了老子。公元前479年，病重已久的孔子等来了弟子子贡。他从病榻上慢慢起身，迎上前去，用尽最后一丝力气，远远地冲子贡喊道：“你为何来得这样迟啊？”这一年，孔子73岁。岁月苍茫，曾经，在一个温暖的春日黄昏，孔子独自来到大河岸边，看着川流不息的河水，他发出了一声悠远的感叹：“逝者如斯夫，不舍昼夜。”时间像流水一样消逝，孔子知道生命的有限和遗憾。终其一生，连孔子自己都未必意识到，他肩负的使命有多么宏阔。他以一己之力游说天下，进而创生了一套独特的思想体系。后世称为儒家的学说由此开启。他所编纂修订的诗、书、礼、乐、易、春秋6部著作，被奉为儒学经典。孔子的一生遭受了太多的非议和质疑，承担了太多误解。他在生前并没有获得期望中的成功，甚至一再失败。然而，这正是一个理想主义者的光荣。正是他的那些在当时不被理解、不被需要、不被欣赏的思想，深深地影响了后世中国2000年。这些思想如同一条亘古不绝的大河，滋养了一代又一代中国人，川流不息，不舍昼夜。一个彬彬有礼的时代结束了，后人用春秋2字为这个时代命名。几乎在同一时期，人类迎来了一次非凡的思想大爆发，伟大的思想家集中涌现。古希腊有苏格拉底、柏拉图、亚里士多德；以色列有犹太教的先知们；古印度有释迦牟尼。他们提出的思想命题与伦理原则，缔造了不同的文化传统。有人将其称为人类文明的轴心时代。就在那个伟大的时代，在亚洲东部的中国，老子和孔子双星闪耀。
他们站在中国思想史的原点，成为后来者仰望的高山。在没有了老子与孔子的岁月里，寒暑一节，春种秋收，大地依旧在按照自己的节奏运行，历史也在跌宕起伏的纷争中继续向前伸展。经典致敬中华文明，开启有机新生。提醒您下期看点：思想在传承中产生变革，思想在争论中变得强大。在百家争鸣的时代，中国人朝气勃发，许多质朴而深邃的见解逐渐生根发芽，蓬勃律动，为中国文化注入了长久的自信与从容。纪录片中国，待会儿见。纪录片中国，现在继续。